接了咱微面订单，1吨瓷砖是吧？挑战用新能源面包车跑货拉拉的第186天啊！世界上没有绝对的处境，只有对处境绝望的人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帅，帅气的帅，依旧是那个全宇宙最帅的男人。当前位置霸州市府充电站，我这个车前2天不是撞树上了吗？修好了，车贴呢咱们也换了新的了，嘎嘎新。前2天租的那个2.8米的车啊，已经给人家推回去了，就租了2天，短租。我感觉还是我这个2.5米的好使。今天看看能不能带领我的小车杀出霸州。那么好，10.06，清空一下公里数。OK， 打开发家致富小软件，一辆面包车1天就挣100多。今天78点我就起来了，不是开车去了吗？然后又贴了一套车贴，这一套流程下来，那不都10点了吗？我看看谁说我骑晚喽。看了上个视频的老铁都知道，昨天出了1天抢单59次，成功0次，一单没抢着。我看看今天怎么着，开始抢单。徐师傅跟进，昨天的剧本不会再次重演吧？爹，大哥，我求求了，你给我弄个电费，挣个饭费行吗？我连饭都没吃呢，哈哈，套上了，我就知道跟昨天不一样。看见了吗？1500斤红薯，给用户指一遍。哎，你好，大哥。哎呦，货拉拉司机，咱拉40箱红薯是吧？40箱，对，40箱左右吧，1500斤左右。放空3公里装车，道路千万条，安全第1条。到达装货地啊，装车中。装车完成啊，上传一下平台照片。绿通139公里，215块钱。大哥可不是呗，跟我说1500斤，装完了2500斤。走绿通，高速口这儿买了个饭啊，反正老板也不着急，毕竟我连饭都没吃呢。大姐手艺也不赖，好像给我往上加辣条了。出发，依旧熟悉的霸州南，我也南。您已进入天津市5星区。走个绿通，简简单单，放心，说两句好听的，叫个哥哥姐姐的。大妮，到达卸货地了啊，滨海新区，搭把手。没有改着的啊，1点57，给小卡充上电。刚才搭把手，大哥给卖了瓶饮料，这活一点都不白干。我耐干，我就能干活。哎呀，苏师傅更进，我这离家120-130公里，你别让我放空行吗？来个西青区的也行啊。杨师傅更进，2点25。抢单15次，成功1次，完成1笔订单，这比昨天强点。昨天往事只能回味。南开区，赵师傅更进，这都有人跟我抢，给我！抢单成功，小面20%车厢，能拉25张2.5米的板吗？取消成功。武清区抢单成功。你好姐，咱那个我看接了咱微面订单，然后拉0.9的就是1吨瓷砖是吧？放空6公里装车，84%的电够用。到达装货地，又拼一单，900米装车，一单不合适，那么好就2单。装车完成啊，4包1块，先送近的71公里，72块钱。
到达第一个卸货地，卸车完成，没有改着的，距离第二个卸货地13公里，97块钱。到达第二个卸货地啊，天津娃哈哈。卸货完成，1吨瓷砖，轻松拿捏，不累，不怕累呀。没有改着的啊，加上20的搬运费。6点33下班，今天跑了240公里，抢单19次，成功3次，完成3笔订单，3单流水，加上搬运费应该是435。充电花了16块钱，今天战绩比昨天强多了。我看看明天怎么着。